姐妹们，昨天没更新，陪小笋割了个扁桃体，啥也别说了，小笋简直太勇敢了。怎么着？哎，你们这不是年前去了趟海南吗？白天玩的比较疯，这一到晚上那大呼噜声打着我，根本无法入睡。回到家后呼噜声更大了。观察了几天，感觉应该不是那么简单，打算带他去医院看看。这不到了医院，人家不进门了，我都服了他了。就这小孩一天天老精了，我根本都整不了他。让医生看完了，说是扁桃体肥大，需要割去一点儿。小笋一听需要割去一点儿，你瞅瞅又给他吓完了，非得让我带他回家。讹了半天了，赶紧给孙总喊过来了。要么怎么说闺女是他爸的小棉袄？带我回家。术前必须得体检。小笋今天一天都别想吃饭了，这大人中午没吃，饿得难受。我俩搁这哭哭吃上外卖了。这孙总也是将就不了一点，又整上变态辣子了。在这抱着我闺女，看看她小时候的样子。嘴巴没变样哈，嘴巴。哎，小孩长得是真快呀！你瞅小时候多可爱。再做个术前检查，腺样体也需要割去一点儿。班上住院了，排队等着晚上去割。到了下午5点，小笋就说他饿了，想吃饭，一直等到晚上，终于到他了。他现在又紧张又饿。我一想到他那么小，自己在里面，我都紧张的不行。孙子是紧张的，在那走来走去的，1个小时了，喊我们在这等着。出来了！就此时此刻，我一整个都哽咽住了，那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他可能是嗓子疼，出来一句话也没说，一个劲儿的掉眼泪。这顿给我看的，我一整个说不出话了。哦，你真勇敢哈！爷爷给你点赞。不哭，挂。我的天，这老会儿没家爷爷奶奶了，是吧？我们现在回去病房，姐妹们，就此时此刻我心里老难受了。你瞅他这一动不想动的样，嗓子里割掉好几块肉，你说他得多疼啊！我又赶紧回家收拾了一点日用品。返回到医院已经11点40了，到这看到小笋睡着了。那没过几分钟就醒了，他为什么醒了呢？因为他太饿了。那另一个问题又来了，他现在不能吃饭，得4个小时之后才能喝水，吃点稀的。一白天没吃饭，现在又到了晚上12点多了。他说他实在是太饿了。我说睡觉吧，睡觉就不饿了。老师，我饿死了。小朋友饿了，等不及了啊，快点。实在没法了，给他点了小米粥。本来是打算我回去熬的，那我回去那一会儿的功夫，给我打了8个电话，让我赶紧回来。爸爸什么时候让你去哪呀？别喊，你嗓子疼。我怎么着？哎，你们你瞅给小孩饿的，他爸磨磨唧唧的也不赶紧去拿，我都服了。这可算给小米粥等来了，现在是凉了也不行，热了也不行，必须得是喝点温的。现在都晚上1点了，单点小米粥还不给配送，没法了，还点了几个大包子。刚才又因为他想吃大包子，但是他现在没法吃大包子，又哭了一会儿。我寻思他吃饱了就睡吧，谁成想呢？我刚才回家收拾东西的功夫，他爸给他买了玩具。就这会儿啊，我老想睡觉了，他又搁这 cosplay 上了。我是谁都不服，服了他了。该说不说，这几下还整得挺像样的。这本来就够忙活的，这孙总还在这添乱，说让小笋用这个。我这一天天真是没好了，就这么地吧，散会。